Generally, detection of abnormalities by medical instruments often requires a person to endure hunger, fasting on an empty stomach, and may even have to bear the discomfort and risks brought about by anesthetics, endoscopy, radiation, spinal tap, puncture, surgical biopsy, and so on. People hardly realize that abnormalities detected at such a high cost are neither the cause of disease and illness, nor the disease or illness itself. One of the biggest misconceptions in medicine is to treat abnormalities as the cause of diseases and illnesses, or as the diseases and illnesses themselves. The reason why abnormalities are not the cause of diseases and illnesses is that abnormalities, like any disease and illness, are also caused by qishang and heat energy deficiency. Therefore, they are effects rather than the cause. If abnormalities are treated as the cause of diseases and illnesses, one would have committed two fallacies. First, the fallacy of a single symptom or sign can have multiple causes. That is, the assumption that a single symptom or sign can be caused by multiple abnormalities. For example, the assumption that the symptom of pain can be caused by abnormal forms like tumors, bone spurs, herniated discs, stones, ulcers, adhesions, inflammation, etc., or by abnormal indexes like high uric acid, high glucose level, and so forth. YSD has empirically verified that all symptoms and signs are directly due to qishang, that is, qishang being a single cause that can lead to multiple effects manifested as symptoms and signs. For instance, qishang of the head can lead to headache, dry eyes, nasal congestion, tinnitus, toothache, facial numbness, and all other symptoms of head and face. In other words, a single cause can lead to multiple symptoms and signs, and not a single symptom or sign can have multiple causes. Furthermore, a single symptom or sign can have multiple causes. For example, a single effect can have multiple causes is illogical. This can be illustrated by the following analogy. A mother, cause, can give birth to a number of children, effects. But a child, effect, can never have many biological mothers, causes. Therefore, the viewpoint of a single symptom or sign can be caused by multiple abnormalities such that a single symptom or sign can have multiple causes, is essentially reversing the cause-effect relationship and thus is untenable. Second, the fallacy of an effect can generate other effects/effects. That is, the assumption that a single abnormality can lead to multiple symptoms and signs. For instance, such assumptions as intestinal adhesion can give rise to abdominal pain and distension. Ulceration appendicitis can give rise to peritonitis and septicemia. Liver cirrhosis can give rise to ascites and anorexia. Pulmonary fibrosis can give rise to cough or asthma. Diabetes can give rise to skin ulceration and blindness. Hypertension can give rise to dizziness and stroke. Cerebral hemorrhage or infarction can give rise to coma, hemiplegia, or facial paralysis. Cardiovascular congestion can give rise to palpitation. Chest tightness and chest pain. Myocardial infarction can give rise to coma and sudden death. And cancerous tumor can give rise to fatigue, sudden weight loss, pain, or even death. However, just as gray hair does not give rise to headaches or dizziness, and wrinkles do not give rise to itchy skin or ulceration, it is impossible for an effect to generate other effects/effects. Conversely, if an effect can generate other effects/effects, it would be as if a child can give birth to his or her siblings without parents, or an apple can bear other apples, or even bananas or grapes on the same tree. Wouldn't the world be in great chaos? Therefore, by assuming that an abnormality can lead to multiple symptoms and signs, one is upholding the viewpoint that an effect can generate multiple effects, such that an effect can generate other effects/effects, is essentially also reversing the cause-effect relationship and is baseless. 这里就是点出结论来了。医学最大的误区就是怎么样？错认果。什么错认果呢？因为果有两种，一种是疾病的果，一种是衰老的果，也就是把衰老当成疾病在医，所以我称为错认果。那这样的结果会导致什么严重的后果呢？就是你把异常，也就是异常形态或异常指数
当成疾病之因或疾病本身而去处理异常，结果会导致怎么样？病人变多。你不信你看看现有的医学，越来科技越发达，他们仪器设备越来越多，新药不断在推陈出新，但病人是减少了还是变多了呢？啊，变多了。你不信你去看各种医院，常常都是客满的。因为这些检查，你看以前是治疗疾病，现在是怎么样？疾病也治疗，老化也治疗，那病人不是变多？因为我们生下来人不外就是走向怎么样？衰老或疾病嘛，那当然就导致多了，随时都有病人。你即便正常的人也会衰老啊，也是要变药治疗，了解吗？这个导致的后果太严重了。所以医学不可能解决我们的疾病，我就明白的讲，因为照这种趋势下去，病人不会减少，只会越来越多，你放心。好，那他们这里就犯了一个最大的错。什么错？他有两，第一个把异常当作疾病之因的错，还有当作疾病本身在治疗的错。那你把那个异常当成疾病之因，这样的错会导致两种结果。一种是怎么样？一症多因的错，另外一种就是果生果的错。那这两种错让病人产生什么心态呢？比如说一症多因，你任何一个病啊，比如说啊，你这里肚子痛，因为它一个症后面有很多原因，那病人就会自然想到怎么样？到底我这个因，也就是这个肚子痛的这个症，到底是什么因素引起的？我一定要去检查，有没有？那检查出如果是胃癌，他就说：哎呀，你这个肚子痛原来是胃癌引起，有没有？如果检查出来是肠粘连，他就说：哎，这个是肠粘连引起。如果是检查盲肠炎，他就说：哎，这个是盲肠发炎引起，有没有？如果检查这个肚子痛是胆结石引起的，他一定说你怎么样？这个结石引起的。甚至很多脚趾头的痛，他检查出来说尿酸，那就是尿酸引起的痛，有没有这样？所以一症多因会导致怎么样？患者很恐惧，对疾病特别害怕。害怕什么？因为我不知道这一个现象导致这个现象的病症是由什么引起的，我一定要检查。所以就开始也不再相信我们身体的感官的种种，因为其实疾病我们是自己可以感受出来的，古人就有了，但是我们再也不再相信自己，我们相信的仪器以为它可以帮我们检查出因来，因为重因太多了。那这样变成怎么样？病人或没有病人都想检查一下。你们最近有没有检查啊？最近这几年有的举手我看一下。哦，对啊，就像你们这样嘛，对不对？我就想检查一下，即便没有病也希望检查出啥东西来，对不对？但是我这里就提出原始点的看法。原始点是怎么样？一个开关，一个体伤可以引起怎么样一系列的病症出来。比如这里体伤，这里有没有可能产生疼痛、酸麻、痒胀、闷种种的感觉出来？有没有可能？有啊，我在这一个范围任何的部位，内侧外侧只要出现，其实道理都一样，一个体伤而已，一个因而已，你只要这里按一按它都可以改善。所以是一因多症啊，西医是刚好相反，一症多因，也就是原始点便把复杂的医学怎么样化繁为简了，西医反而怎么样把简单的东西怎么样化简为繁了，这是两种的不同。那我这里也提出，如果一症多因的错，那就像孩子是母亲的生出来的果嘛，果的背后竟然有很多因，就是背后有很多生生的母亲，很多母亲生出一个孩子来，这个逻辑通不通？
完全是不通的。但医学是可以硬凹，但从因果的角度来分析，很快就可以看出这种说法是很荒谬的，但我们几乎都接受。所以这是一个可怕，也就是你即便没有病，最后变成被医学洗脑之后，大家都想检查，何况是当你哪一天有病都想检查，手腕痛不管有没有肿都想去照一照，对吧？哪里头痛就去照一照啊！万一你这个头痛本来这里揉几下然后温敷就好了，哪一天你不幸去检查头痛检查出一颗脑瘤来，我看你这一生就毁了。为什么？西本来就不会治头痛，我跟你讲他不会的，我一点都不夸张。因为你头痛他顶多给你吃止痛剂嘛，他也不懂得去帮你揉嘛，对吧？他就是因为他不懂，所以他就去做了很多检查啊。万一检查出脑瘤，他绝对不治疗你的头痛，他会一直跟你讲你这个齁不处理可能会那个了，是吧？所以你就害怕了，本来你是要治疗头痛，结果去怎么样，去开脑袋耶，然后开脑袋就结束了，也不行，还要化疗吃毒药耶，那你这一生不是被玩完了吗？结果一个头痛就掉入这么大的陷阱，你会想到吗？你绝对想不到。但这个就是一阵多音的威力，也就是没有什么病也会搞出病来，然后小病也会变成大病来。所以原始点这样做，我只能说齁，把它化繁为简，当然利益了百姓，但是说实在，如果从这两个医学的角度来看，你认为如果你当医生喜欢当原始点医学的医生，还是要当西医的医生啊？我问你们，讲老实话哦，要当原始点的举手我看一下。好，要当西医的举手我看一下。啊，有两个，不错，那个是老实人。因为他怎么样，因为西医可以化简为繁，赚很多钱啦、啊、我现在终于知道了，因为你简单赚不了钱，你脑中风然后揉几下温敷然后人家就好了，你能收多少钱？然后又不做检查，但是你治不好的又把它开刀，然后开完它还有后遗症，每天来复健，哇，你每天客满嘞，哇，这个后续的服务它是怎么样长期帮你维护的维修啊，因为把你弄坏了再维修啊，那当然这个商机无穷啊。所以我终于才知道，原来简单的赚不了钱，所以学原始点别想赚钱，好好老实帮人家积一点德才是真的。那如果要赚钱去搞西医，但是搞西医我不是鼓励你们哦，因为我有一个概念，医学如果是要救病的，你们现在也知道真相，如果还真的去，那你们因果自负哦。我是这样想法，如果你要赚钱你干脆就去当商人，如果你要救人你就好好搞原始点，这样就对了。那这是一个错，也就是一阵多音，就是把医学复杂化了。我终于才知道复杂才有钱赚，就这么简单。而他把它搞复杂呢，让所有人都搞不清楚，因为你们被洗得太彻底了，了解吗？所以以为医学门槛很高，我这样放出来其实都不高的，其实原来就是这样解决的，古代也没有西医也是可以治疗的。好，那另外一个就是果生果的错，因为检查完之后即便正常的人检查也会有衰老变化嘛，对不对？我说体表会变化，体内会不会变化？然后越老变化的越多，那你万一被检查出什么脑瘤啊，什么子宫颈瘤啊，什么瘤出来，或是啊、哦，我刚刚讲的结石啊，什么肠粘连、盲肠炎，或是简单一点啊，高血压或糖尿病啊，这些指数就好。这种指数一检查出，你就终身要吃药，对不对？高血压、糖尿病要不要吃药？要啊。但是高血压跟症有没有关系？无关啊，是体相才有关的，那个指数高低是无关的，
很多高血压他是没有症状，他也不会头晕，也不会怎么样，但是就是血压高。那血压高他就很害怕啊？为什么会害怕？因为西医跟他讲一句话：果生果。什么叫果生果？就是如果你高血压不治疗，会导致什么？对，你们都知道了。哎呀，原来你们也被吓唬过的。是，他就是这样讲，所以患者自然怎么样，就要吃药了。但患者难道不知道吃了一辈子的药，血压也不会好吗？你们知道吗？知道啊，大家都知道。那为什么吃？因害怕而吃。但没有人吃好，这个也是事实。就我常常开玩笑说了，哪一天我也发明了一个治白头发的药，然后来推销你们，然后我也会老实跟你们讲，但是这个治白头发吃了一辈子，头发也不会变黑，这样你们吃不吃啊？你们肯定不吃嘛，我也知道。但是我接着跟你们讲，如果你们不吃我的药，以后会导致老人痴呆或脑中风，你们吃不吃？吃啦，全部吃啦。因害怕而吃，人是在害怕中就会失去智慧的，就会失去理智的判断。西医刚好抓住，所以接下来就是果生果。跟你讲，只要检查糖尿病，他说你要不要吃，要不然以后会怎么样？糖尿病不吃会怎么样？截肢，对不对？烂掉截肢。还有什么？眼睛会瞎掉。哇，那西医经过医生这样一诅咒，你还有勇气抵挡得住吗？还能够如如不动而不吃吗？不可能。但吃了一辈子，有没有人糖尿病吃好的？没有。我只看到吃到最后都鞠躬尽瘁，死而后已，但糖尿病依然没好，就是这样的现象。所以我终于也明了了，但为什么会这样？很显然，西医就是从一开始就鼓励要检查，有没有一阵就要鼓励检查，然后开始叫大家要及早发现及早治疗。但是发现的这些检查跟体相以热人不足完全是无关的，也就跟治疗无关。紧接着万一检查出来你又惨了，他又用第二招叫做果生果来跟你们讲，那你们变成怎么样？一条龙啊，一条龙的服务了。从一开始叫你们检查啊，万一检查出来就一定要治疗，不治疗他会诅咒你。那你在这种情况下，没有人几乎能够很理智的选择不跟医学说不，是不可能的。那这个情形就变得非常可怕。也许你们说，张医师可有这么严重吗？我知道，光找放这样几个案例，要收服你们的人心很难的。你们那个脑袋不容易这样就厘清的。所以现在来，应该要用事实来说明。我继续来放案例给大家看，好不好？好，我们紧接着来看手麻脚麻的案例，脊椎压迫案例。那我们请这位李先生出来，把你的症状，然后西医怎么跟你讲，跟大家讲一下啊，大家来讨论你的病情。我本来是一开始是手麻脚麻，然后讲说要是什么症状，就去西医检查，还有就有做很多一连串的检查，最后就是到那个就是找他，结果他的判断就是。我的颈椎跟腰椎都椎间盘突出，下到神经。去看报告，他就叫说你就留下来开刀。因为我听了很多，跟我太太讨论一下，好，那最后的结果就是我不要开刀。现在的症状就是手比较没有那么麻，可是我脚下半身就是随时都是麻。新的症状就是脚很胀，走路也很小心，也不能跳。有时候走路的感觉是鞋子掉了都不知道，神经已经没有知觉这样子。那西医还跟你讲，如果不开刀会怎么样？他说不开刀很严重，他说有时候会瘫痪。西医那个他们会说果会生果，西医的理论就是手麻跟什么跟颈椎有关，但手麻我看那么多，没有一个跟颈椎有关的。
跟体伤有关啊，这个揉一揉就会好。那你现在手还在麻吗？我现在手指间是麻的感觉，就是好像我们手去摸冰块一样，动动的感觉。现在还有？现在还有啊，左手已经开始提东西了。为什么不能提？啊，就提起来这个筋很酸很痛。那你提的时候是哪里酸？我提的提这个就很痛。我们来看看它跟颈椎有没有关。擦药。你现在这里出力就会酸嘛，酸这里对不对？对。好，那我先帮你按按看，这里痛不痛？越来越痛。这里呢？哎，我越来越痛了哈。后面就不会痛，这里就不会了哈。所以都集中在这里嘛。好，这个哈，既是诊断，也是怎么样治疗，所以跟这里颈椎有没有关，马上就可以答案。来，你放下来，你现在再处理看看有没有比较改善。酸没有了。酸没有了。我把你拿掉，西医讲的那么严重，说跟颈椎有关，我现在就做给你们看有没有关。所以异常会不会产生症状？他说这里异常啊，颈椎压迫要开刀啊。那现在我有没有处理他的颈椎？没有。所以我是处理这里啊，他现在在找痛啊，我知道找不到而已。指尖来麻嘛，对不对？现在指尖哪里麻？指尖是最后面都会麻，食指都在麻。我们现在来处理他的指尖看看。这里会，这里酸。这里是吗？这里有酸，啊，这里都没有。好，你现在再摸摸看你这个指头。这样不用摸，这个比较轻微了。你确定吗？两手不一样。哦，两手已经不一样了哈、哦。好，那你现在脚是怎么样？脚就是很胀。哪里胀？就这个地方。哦，小腿肚。哦，小腿肚胀是哪里引起的？上背部哎，来趴着吧。这里痛不痛？这里不会痛的时候跟我讲啊。嗯，会酸。这里酸了哈、哦嗯。好。我现在帮他处理的是小腿肚，那有没有效？这样就知道。好，我们起来看看。左脚比较轻。有减轻啊？右脚呢？没有那么胀。没有那么胀哈。哦，有减轻哈、哦，好，你走过来看看。眼睛走路哈、哦，舒服啊。哦，现在那个比较踏实是吧？那是不是我这样处理有没有快？西医讲得很严重，结果我没有几分钟就把它怎么样处理好，而且他感觉很轻松。他来的时候是很有压力的，拜托人来叫我一定要亲自看的。那我问完之后，我说好，我当场解决。那这个就是实况转播了，啊，这样拍摄下来。那很显然，西医检测出来的手麻跟颈椎有关，有没有关？没有啊。西医说，如果不开刀会怎么样？手麻会怎么样？瘫痪。那个是不是果生果的意思？如果不怎么样，会导致怎么样？有没有？这个就是他们的招法。如果你手麻，他一定会鼓励你的，因为一阵多音，所以要做检查才知道你什么音。啊，一旦检查出来，他会跟你讲什么？果生果，这是一套的。所以你们现在遇到这种问题，你们就可以放心了。像我太太以前也是啊，不懂啊，照出来确定乳癌，乳癌他跟你讲，如果不处理，他会快速长得很大，你就那个了。就隐含着，不处理转移会一定就死人了，所以要赶快手术。他们的理论是这样，我之前不懂，但是我从很多患者身上我已经了解，哦，原来是这两套不断在应用，但事实上这些都跟症状完全无关。好，所以结果也证实了，我揉一揉跟他的要开的颈椎还有腰椎，我全部没有碰到，有没有？我只有碰上背部。这很显然嘛。好，那我们再来看下面
也是一个压迫的案例。脊椎压迫案例，他说刚好来这里玩，然后就听了我一个小时，他刚好求医无门啊，不知道下一步怎么办，所以冲进来问。台湾20天前，我突然间脚麻，躺在床上是不会怎么样，坐着还好，一下床就看整个脚血气不通，可是已经困扰我很久了。我核磁共振照了4天，啊，中医针灸吃中药，西医吃止痛药，肌肉消炎。我已经超过这25天了，既然来了哈，他也有所贡献哈，我稍微帮他处理一下啊。现在麻这里是吧？好，我一枪就中药台了，一下去我就知道这里一定很痛，很痛，对不对？好，等一下哈，我轻一点，这样可以承受吗？好，我先轻哈，这里也痛啊，痛，好，这就是他的。所以跟这里跟腰椎有没有关系？没有，没有，我帮你说吧，不能让患者痛太久哈，这是我的原则。退下来看，看看那个腿还麻吗？嗯，真的好很重，真的，可是很痛。中医西医看的太多，因为我认识很多朋友，医生的朋友，各说各话。针就针扎的乱七八糟，骨科主任包括院长什么，都是要核磁共振呐，要开刀，我不敢开。啊，这好很多，现在没麻，只说我。尽量管他的，我就冲上来，找对了再讲啊，而面子是另外一回事啊。哎，真的不麻了，真的。一切我也是发誓。所以检查它是4-5节，我揉的是臀部，完全无关。但我一下子就把它处理，他西医检查完，他的病也没有好，反而要叫他怎么样进一步开刀。好。那我们接下来来看一个肩麻的案例。肩麻案例，之前我的脖子不舒服，会痛，肩膀会麻，我去看医生，照了磁振造影，医生说是4-5-6滑位骨刺转到那个神经，那给我了吃了一个月的那个药，好像没有改善。他又建议我再吃一个月，如果没有改善，安排下个月考虑来开刀。你肩膀麻哪里？这里的位置。啊，这里会不会麻？上面这里，这里也会。好，等于从这里麻到这里，对不对？然后脖子在哪里酸？好，酸。好，这里酸哈。那这样多久了？5个月。5个月哈。好。我有去做那个复健，热敷，还有电疗，还有拉脖子。好。啊，有没有效？拔罐，拔罐，嘿。起先有效，最后没有。他脖子这里酸，他的开关在哪里？枕骨下缘跟脖子这里一定可以找得到，好，所以这个只要找，马上就可以解决他这里的问题。好，那他如果这里痛，我也认为是在这里脖子，也是可以管到这里。这里确定麻嘛？哈，这里麻是肩部原始点引起的，所以我等于我把枕骨下缘揉到这里，然后再把肩部原始点揉完。这里的麻还有脖子的酸痛就可以解决，那有没有效？他说5个月了，我们做完马上就可以见分晓。这个我揉枕骨给你们看哈，那这里呢？这里呢？骨会痛，也会哈、哦。那等于枕骨下缘整条都在痛，那我颈椎看看这里痛不痛？但是我不是揉他的颈椎，是揉旁边，因为他肩膀还会麻，所以应该是跟颈椎有关。好，那他这里我已经解决了，我现在要解决他的肩麻，那这个就揉肩部原始点就好。这里痛不痛？会，会哈、哦。啊，这一点痛不痛？这一点不会。好，那就只有这一点痛，对不对？哦，这一点很痛，有两点啊，都在下缘这里。要不要很久？不用，这两点差不多18秒。如果每一个点9秒啊，所以我已经揉好了，现在帮他舒缓一下。你测试看看脖子还有肩部，哎，比刚才上来好很多。这是骨刺，骨刺每个人几乎都会生的，啊，但骨刺跟真的不适感的麻有没有关？无关，这个是完全无关，所以我知道无关，所以我揉了会好。要不然如果有关，我怎么揉骨刺也不会立刻消啊，怎么可能好？所以这个从结果也可以推测出来。好，我们继续再来看下一个案例。椎间盘突出案例。
你这个我刚刚都讲过了，我已经看了，这个重点在找开关，而不是说你脊椎突出，这个都不会造成的。我还是一句话，对，现在他们要教。这个走路这样一拐一拐的进来啊，西医准备要开刀，做完马上比对，这个是当场比对的，有没有快？马上好了，这个根本不需要开刀的。而揉我们是整条脊椎啊，也不是椎间盘突出那一块啊，跟那一块完全无关的。好，那我们紧接着再来看下一个案例，胆结石案例。胆结石案例，曾先生50岁，家住台湾新北市中和区。2011年8月7日凌晨3-4点，腹部剧痛，检查为胆结石、胆发炎，并被医生告知会引起腹膜炎、败血症等，建议手术摘除胆囊。患者到基金会经张医师按推后，疼痛立即消失。之后半个月疼痛2次，家人处理缓解。今天凌晨到3-4点，我就忽然肚子痛醒起来，一直忍了差不多将近5点，受不了，又把我弟叫起来。我本来想要叫他送医院，然后我弟就帮我做按摩啦，还有热敷，看能不能减少我的疼痛，可是还是受不了，所以就送去医院了。医生就做 X 光跟超音波扫描，还有验血，他说我胆有结石，产生发炎，发炎可能胆囊会破掉，胆汁会流出来，可能会有腹膜炎或败血这样，建议我们胆囊要拆除。可是我弟弟他说拆除这个那么大的事，先我们考虑一下，所以我们就没有进行手术，就直接出院。我弟弟就带我来基金会这边，原先我以为是找中医啊，结果来是听课，我就又痛，我就那听课我就听了一下，结果那个医生有给我做一个简单的那按摩。自从那张医师看过以后，到今天就2个礼拜啊，这2个礼拜就 只痛了2次啊。那痛了之后，我弟就帮我推拿跟热敷啊，那就状况就比较没那么痛。半年后，其家人告知曾先生已痊愈。西医当他肚子痛，说是胆结石，但我揉完他胆结石还在不在？一定在嘛，胆囊还是发炎的嘛，不可能发炎会立即消嘛。但他痛有没有不见了？有啊。所以跟这些照出来的影像，也就状的异常是怎么样无关的，有这个异常形态以症是无关的，那最后半年也好了。所以如果我们对医学不了解，我相信大部分是会怎么样开刀的啦，这个是比较多。那以下就没有那么幸运咯，这些上面的都是因为就是听到有人说有延时点，在还没有开刀就跑来了，那接下来就是真的开了。好，我们再来看下一个案例，椎间盘突出案例。李先生51岁，桃园县人，2008年4月因运动造成左边属膝部以下疼痛，延伸到右脚至无法走路，医院检查不出病因。2008年9月到长庚检查出腰椎椎间盘突出，并开刀治疗，
2008年10月出院后回家，一周后又因疼痛再度住院，腰部以下两脚疼痛，至无法站立，以抗生素及类固醇治疗有好转，20几天后出院，一周后又因疼痛再度入院。2008年12月进加护病房观察，2天后再转入普通病房，以类固醇和吗啡针剂治疗，并在长庚医师告知下用冰敷处理2周，但病情仍然逐渐恶化，之后只能整天卧床，腰部以下、肾、腿、足底都痛，无法下床站立与行走。2009年1月6日经张昭汉医师处理后即可下床，患者自觉疼痛感减轻约50%，2天后即可自行从林口长庚步行出院。这个影片也蛮长了，2009年1月的事嘛。那这个患者我很佩服他太太怎么会找到我的手机，打到，因为他那时候已经很严重，说西医说他不止卧病在床，而且一直在贴吗啡啦、吃西药，已经肾脏也有问题，可能他要进一步检查，或许还可能要洗肾。结果一个坐骨神经痛，竟然越治疗到甚至要洗肾，所以他太太说他们家快毁了，看我能不能去看他，所以我才带几个基金会的人员，当然是白天去的，不是趁夜黑风高啊，好摸进去，导演没有那么样，但是去的时候我是很小心的，因为开门看看里面有没有医护人员，眼看四下无人我才进去的，就没有医护人员，然后赶紧啊，我就是叫他趴着立即帮他检查，那我从上背部一路检查到下背部，整条脊椎竟然没有一点不痛的，每一点都痛，哇，痛得有够彻底，然后痛到臀部，难怪他整天只能卧病在床，然后足底也痛，我知道脚踝也出问题了，所以我就在床上帮他开始推了，推完我叫他下来，他不敢下来，为什么不敢下来？因为他踩到地他就痛，所以已经习惯整天都在床上，所以你们看到他下床，那个是我做完的，我做完之后然后叫他你放心你下来试试看，他才勉强下来，然后扶着椅子啊桌子那个试试看，确定可以蹲了，然后也可以抬脚了，然后我再叫他出去亮相、结果他走1圈回来确定好很多了，那我问他这样处理疼痛稍微减轻多少，他说一半，我说这样就够了，然后在他耳朵只讲一句话，赶快办理出院，要不然他在医院再这样下去肯定毁了，你了解吗？他听懂了，那为什么要在他脊椎画2条线？因为他说那如果你不来我怎么办，我说我画那2条线，你叫任何人只要在这2条线揉就一定有效，他就 听我这样说，他就放心了，方法也教他了。半个月以后我又碰到他已经完全好了。好，那我们再来看下一个案例，射护腺癌的射护腺癌案例。102年11月被检查出射护腺癌，并且有转移骨头，而且是属于晚期。103年10月因为腰痛接触原始点，操作过程中改善很多，因为运动突然过量又不忌口。104年2月因为腰痛、肩椎痛、大腿骨外侧疼痛。104年3月23日因为全身瘫软无力无法行走，挂了急诊，医生说肿瘤压迫到神经需要开刀处理，让神经减压，
开刀住院半个月，对疼痛一点减缓也没有，而且一天吃4次止痛药，打吗啡针、吗啡贴片，还有电疗，对疼痛一点改善也没有。于4月15号，我拿四角助行器来到基金会做学习体验，当天我的疼痛就减轻一半了。我每天的原始点操作过程，喝姜汤，75克干姜，3000cc 的水熬煮到700cc， 温敷24小时，按推，每天按推2次，运动，爬山，爬楼梯，不吃寒凉食物。今天5月5日，从行走困难需拿助行器，短短20天，我现在可以爬山了。非常感谢基金会诸公菩萨们，更感谢张医师创立原始点基金会，还有感谢协志师兄的照顾与辅导。谢谢，好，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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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会，不会，谢谢。大家早安。今天特地来这边感谢张医师，还有基金会所有志工菩萨们的照顾，所以我今天才有重生的机会在这边跟大家讲话，感恩大家，谢谢。像这种案例我早期看了很多，因为原始点是研究癌症啊，而最后才完全了解，原来患者有肿瘤的人跟一般人一样也会有症状，他处理方法也没有两样啊。我早期还遇过很多，比如说吃不下饭啦，西医常讲，哎呀，你这个是食道癌，因为肿瘤压迫了所以吃不下，但是像这样的患者我处理很多，也就是你把上背部整条揉一揉，然后立即叫他吃饭，马上吃得下。那如果说跟肿瘤有关，我揉一揉我不相信，我已经把他的肿瘤揉小了，不可能，那是不可能。那肿瘤还在，那为什么能吃得下了呢？只有一个说法，什么说法？跟肿瘤无关，因为揉完整个组织器官运作就顺畅，它就比较能吸收了。原来是这样，而这样的患者很多，所以像这种患者哦，西医说肿瘤压迫，结果开刀把肿瘤减小了也没有好，最后还是揉，揉完立即就减轻，那代表这个异常，西医检测出来的异常跟症的不适感有没有关？无关。好，那我们紧接着再来放一个直肠癌的案例。直肠癌案例，本来我也是做那个生机饮食的，大概喝了生机饮食有10几年，怎么喝到后来是手脚冰冷啊？我也有做每2年做一次粪便检查，做了大概有4次以后，在2015年的4月发现是阳性反应恶性肿瘤，到医院开刀把直肠所有功能全部切除，然后到2个月以后，就肛门开始疼痛，痛得不得了，然后就回去找医生，医生用了内视镜检查说，开刀的地方也没有异常，整天哦24小时都在痛，他就开止痛药，开到1个月最高量84颗，8个小时吃1颗，但是还是不行，还要自己花钱再到药局去买更重的药来吃。
大出了将近一年以后，医生说你不做人工造火的话，这个已经成常态性，不做人工造火会一直痛下去了。后来在我太太的亲子里发现了原始点，就到网站去了解，看张医师的讲座跟手法，然后有痛的时候，我太太就按照张医师的那个手法按推，诶，真的有效，那个痛的时间也缩短了，就非常有信心。到2016年的11月，就到圆珠点来接受圆珠点师兄的手法的调整，然后我太太也到厨房去学习圆珠点的煮法，没有到这里来，也不知道煮菜都怎么做，姜汤怎么煮。后来我们在家里就按照正确的方法在家里做，从11月到现在已经4个多月了，真正符合圆珠点的处理方式，大概只有最近的3个多礼拜，其中包含了运动，从爬楼梯到助攻，每天陪我去爬山，找出原因后，跟这个处法做法一切符合以后，就完全改善，不再痛了。止痛药也1个多月没吃了，现在我的体力恢复的状况很好，甚至能够帮我的太太按照原始点的按推保养了。其实要真正的落实才能完全改善。感谢原始点，感谢张医师。你看直肠切掉了，但是还在痛，西医也检查没有异常，那表示一个现象，原来痛跟这些异常怎么样无关，要不然痛一定有痛点啦，我们楼都有痛点啦，所以是跟痛点有关，但西医不找痛点去找异常，这完全就是背离的啊，那自然就做不出来，也是意料中事啊。再接下来再看足弓痛。足弓痛腰椎开刀案例。你哪里痛跟大家讲。现在还在痛吗？他说10年了，好不好治疗？这个小 case 啊。我问你，为什么足弓痛，他要开你的腰？他的意思就是说，是因为我的腰有滑脱，我那时候椎间盘上引起的足弓痛。对，所以他是因为我开刀。然后他说，他的病人有这种 case， 也因为这样子好了，结果去开了刀，反而更惨，就没有好。我马上帮你做。是个小 case， 脚就伸上来。我看到我是有信心的。你这里痛是吗？对，我这里痛，这样子脚。好，我先做一只脚，我跟你讲，就按在这，忍一下。啊，这里痛不痛？这里也痛，但是刚刚这一点最痛，对不对？啊，你要不要？忍一下。啊，这里痛不痛？这里也痛是吗？好，这里开始痛啊，这里啊，这里最痛，中间这一点，哎呀，多了，好，上面这里也痛吗？这里就不会，就是这一点开始痛了，哎呀，就这么简单而已啊。好了，你也叫够了，我揉好了，这个不用，这样不用1分钟就可以解决的，干嘛还要开刀？我现在要帮你敷完也那么痛啊？好，我轻轻的，这样可以吗？轻轻的，啊，可以哈、哦，我轻轻的摸而已啊，啊，好，现在舒服了吧？舒缓一点了，好。你去走吧。
不用那么小心，就好好走。哎，啊，你跟大家讲。哦，真的是没有不痛，不痛了啊、哦。足底痛本来检查不出所以然，最后竟然检查到腰椎，那结果开了有没有效？完全无关了、啊，开了反而腰更痛，你知道？所以他本来一个足底痛，又多了一个腰痛，啊，腰痛反而更难处理了，因为装固定器在里面就更难处理了，就注定啊。其实呢，这种患者处理快不快？揉几下就好了。西医怎么会搞得这么复杂？所以我才说，如果真的要赚钱，还是要当西医啊。我这种揉几下就把人家揉好，你看能赚人家多少钱？所以我早就想开了，原始点是不要再想赚钱了，好好救人为主。好，我这样一路放下来，你们现在已经知道为什么我说西医最大的误区就是怎么样错认果，也就是老跟病不分了、啊。简单讲，然后这样导致怎么样，将异常的形态或异常的指数当成疾病之因，而使怎么样病人变多。那变多，任何健康的人也想检查，造成怎么样一症多因，让你一直想检查，只要有症也想检查，没有症也想检查。都想了解看看我身体怎么样啊！只要老化，一定早晚会被检查出来。你们终究有一天会修成正果，被它造成异常形态。那这样一造出来，又跟你讲果生果之后，你完全招架无力，一定会做了不该做的，包括吃药吃一辈子，或是做了不应该处理的手术，然后痛苦到不行。哎，这个就是现有的现象，所以。这两种错导致我说的这个病人无穷尽的多，但也不可能根治啊。好，我都把它讲清楚了，我应该你们应该也听得懂。我们继续来看下一段。 The reason that abnormalities are not diseases and illnesses is because they are neither the symptoms related to the feelings of discomfort and poor stamina, nor signs related to tissue damage appearing on the surface of the bodyRather, they are natural phenomena of senescence and degeneration under the law of nature. Because the degree of senescence and degeneration of the body differs for each individual, differences do exist even for individuals within the same age group. Despite great efforts to improve, some of these differences may still be out of the normal standard ranges and be regarded as abnormalities.In time, with the gradual worsening of Ti Shang and heat energy deficiency, the degree of senescence and degeneration of body will aggravate and more abnormalities will manifest. But these abnormalities are not the diseases and illnesses themselves. It is precisely because abnormalities are not the cause of diseases and illnesses, or the diseases and illnesses themselves, and there is no causal relationship between abnormalities and diseases and illnesses.Thus, abnormalities detected by medical instruments do not reflect a person's actual health condition. This is why it is commonly seen that a person is ill, but the test results are normal, or a healthy person gets abnormal test results. Therefore, even though treating the cause by improving Ti Shang and heat energy deficiency may bring abnormalities back to normal, medicine should treat the symptoms and signs of diseases and illnesses, not abnormalities from senescence.If one understands this concept, one would not find ways and means to deliberately resolve abnormalities brought about by senescence and degeneration and pursue the so-called man-made normal standards measured by instruments. Only when an abnormal form has been affecting the normal activities of daily life and treating the cause is ineffective, may one consider treating the effect by treating this abnormal form directly.也就是我们现在已经都知道身体为什么会变化，会变化的理由是因为有体伤跟热能不足，然后这个变化不外走向两个途径，一个走向怎么样衰老，一个走向疾病，就是这样。但是这两者绝对不一样，
疾病不代表衰老，衰老也不等同于疾病，但是他们的因却都一样，都是因为什么？体香跟热人不足啊。所以如果你要保养，也是从体香热人不足下手，你如果要治病，也是从体香跟热人不足下手。好，我们就来看一个案例，就是掉发。少年脱发案例，在2015年4月4号，孩子生了一场病。一个星期后，我发现孩子有脱发的现象。去到药材店买东西时，中医师看到孩子的脸色苍白，还有脱发的现象，他就主动地跟孩子打脉。之后，他悄悄地告诉我，他怀疑孩子有白血病。中医师过后叮咛我，要倒回来帮孩子做调理。可是因为2年前我学习了延时点，所以对延时点非常有信心，想要用延时点的方法来为孩子做调理。由于孩子没有极度的配合喝姜汤、温敷和按推做运动，我也无可奈何，脱发的现象也没有改善，而且更加严重的脱发。7月5号，我只好带着孩子到推广处寻求协助和资讯。经过志工们的劝导下，孩子也愿意配合延时点的方法。我每天陪伴孩子做上下楼梯的运动，有时候会打羽毛球、散步，每天也会熬50克的干姜片。在饮食方面，都会加一些干姜片。我每晚也会帮孩子做全身的按推，孩子也会睡热垫至少6至8小时。孩子有时洗头会用一些淡姜汤来洗发，完全不敢用外面的洗发液。以往因为对孩子过分的苛刻要求，无形中也是造成孩子有一定的压力。自从陪伴孩子做延时点，母子的关系也非常的融洽，孩子的心情也慢慢的放松了，笑容也多了，这无形中对他的健康来讲有很大的进步。7月26号，发现孩子的头发改善了很多，也没有掉那么多头发了。过后因为学校的要求，就带孩子去理发，直到8月2号，奇迹出现了，发现孩子的新发开始长出来了。8月16号，孩子的头发长得又黑又浓密，体力也恢复了很多，笑容也更好了，孩子更加有信心了。身为妈妈的我非常的庆幸可以依上延时点，让孩子重拾信心和笑容。我非常感谢延时点志工的帮忙，我希望延时点能够为各位做出更多的贡献。啊，其实如果以掉发来讲，延时点不是在治掉发，掉发在我看法是未老先衰了，也不是什么病。那延时点能不能处理？可以，但处理了，如果万一还没有恢复呢，那也只能尽力了，对吧？哎，但有些真的可以改善。啊，不过这个孩子他母亲还好，我是认为，哦，姻缘不错，他早期就学过延时点。要不然他还带给中医师啊，那个中医师说他掉发，然后把脉说他跟什么有关，白血病有关。现在中医师我也蛮感慨的，很多都是西医派来的间谍啊。把脉跟白血病什么有关？我不知道那个是啥意思。
所以一定是西医派来的，已经可以确定了，对。所以你们别看外面穿着中医袍，那个一定中医，是不一定啊。现在纯中医已经很少了，像我这么纯的哦，也已经走出来了。好，但是我这里有提到，这个异常既然跟疾病无关，但这种衰老败坏的现象，有一个情况是需要处理的。什么情况呢？这个异常已经影响到生活作息的时候，就要。如果没有症也没有状，照理是不需要处理。但我们来看一个需不需要处理的案例，让大家来判断。我们来看一个白癜风案例，用姜膏治疗的。Leucoderma, also known as vitiligo. My student had the issue beginning in 2015. This image was taken in August 2016. Although there was no precedent case of YSD treatment on vitiligo, I believe that Yuan Shijian could help. I performed full body antoi for the student for 6 months.With more entouille at the elbow and the dorsum of hand regions. The condition was greatly improved with regular intake of ginger soup and the application of ginger powder to the affected areas in the hands. Very grateful to Yuan Shijian. 2016 August, 2017 July, 2017 October the 9th, 1 year and 2 months before and after treatment. 白癜风是不是病？我认为不是。第一个，它没有症的不适感。对吧？也没有症的功能混乱，也没有症的体力虚弱，也没有状的组织受损，跟疾病的症状无关，所以我把这个归为怎么样？衰老败坏的异常。但是如果它长在脸部，那就很难看，已经影响他的心理了。了解我的意思？这时候要不要处理？哎，就要处理。所以我不是说异常不能处理，也不是说眼屎点不行。所以我们说，从体相或热能不足。或可使异常，我不敢说百分之百能治疗好，因为如果我说百分百，那老都能治疗，那这世间就没有老人了，对吧？你们活到这把年龄还看每天揉头部、揉脊椎、揉到像年轻人，那这个不是太可怕了，对不对？如果我像我五六十岁的人，也像一二十岁的人揉到这种程度。你们会说我是人吗？妖怪哦，是吧？所以这个不大可能的啦，了解吗？这个有一点违反那个，所以我们说医学不是要把老，哦，都变成年轻，但是有些老化的异常确实是可以处理，包括很多肿瘤也说，哎，用了原始点就消了，但我从来不说原始点能治疗肿瘤，因为怎么样？原始点医学是治病啊，不是治这些异常形态啊。所以即便你揉一揉了脊椎侧弯变正了，即便是啊，我也不说原始点治疗脊椎哦，让它正，我也不说，但是有没有效，对于老化确定有效，我要提出。所以这个是一个概念。好，那什么情况下的异常不需要处理，什么要处理，你们越来越清晰了，对不对？我再举一个例，像我牙齿年轻的时候不懂就被拔了，他拔了周围就开始怎么样，容易松动，现在年纪大了很多就开始掉了半颗，啊，掉了怎么样，旁边会尖尖很尖锐啊，而我只要舌头一碰到就会很痛，那这个我舌头的痛是因为什么引起的？异常刺激引起，不是我舌头有病啊，我舌头没病，所以这时候异常已经影响我的舌头，这时候可不可以处理？可不可以？可以，这时候就可以了。那怎么处理？拔，是吧？哦，你们很狠呢，不能轻易拔的。我去叫牙医怎么？把我磨平就好，不要那么尖锐就好了嘛。干嘛要把它拔掉？你们动不动就很狠呢。你们好像那个思维都从西医学来的，不是割就是拔，反正都是伤害性比较大的，不需要了。我就是说，在这种情况下，只要影响到生活作息，你确实是可以用原始点处理，除非说怎么样，
从因处理，也就改善体香跟热能不足，这个异常还没有办法改善的时候，这时候才要怎么样？从果处理。那我们再来看一个温哥华的影片，一个异常，我也认为不需要处理的。好，我们来看一下脚皮肤异常案例，一点不同的，一点都不同。不同。嗯，好，不穿的它也不痒。啊，不痛不痒。不痛不痒。对对。其实我平常的活动也不会影响我的活动，我还在上班。好，每个星期打羽毛球两次至三次，我还有跳舞，我以前是跳舞的，现在也可以跳舞，当然这个灵敏性没有那么以前那么好。所以其实对我日常的生活是没有什么影响的，可是已经迟了2年3年多了，所以这一两年时间我就看过中西医，不知道是什么原因，后来看那个专科，他们解释就是我自己体内的免疫能力，自己供给自己的皮肤，所以都没有症状，就是难看，不是难受，不是难受。脚皮肤异常案例，有看到啊？鳄鱼皮的鳄鱼皮，那个多久了？十几年了。有没有痛？有没有痒？没有。这两个都是异常的，对吧？因为它不痛不痒，难看而不难受。好，用这个标准来看，既非症也非状。很显然，这个就是属于怎么样异常衰老败坏的现象。那要不要处理？要不要治疗？认为要治疗的举手，我看一下。好，有人还是认为要治疗。那如果要治疗，怎么治疗？你去西医，西医有没有办法治疗？认为有的举手，我看一下。西医有办法。认为没有的举手，我看一下。西医没有办法。啊，其他你们不知道，好，我就给你们答案。西医绝对有办法治疗，西医治疗异常是最厉害的，他只要刀子拿出来，咔咔不见了就好了。你看脚趾头，黑脚阿嬷也是一样啊，他把它咔咔就没有了，没有就好了，对吧？但问题你愿意不愿意给他咔咔？不愿意啊，问题出在这里啊。但是你们先别笑。这个是在外表，你们分辨得清楚。今天如果温哥华那一只脚是长在肠子里面，西医会怎么跟你讲？这个是肠息肉，如果不处理会有癌病变，有没有？然后说要及早处理，你除不处理，所以他说处理是整条肠子都要割掉，你给他割不割？要不要给西医割？我不相信啊，你们一定割了、啊、绝对割，叫你们怎么办你们就怎么样。你们现在是看了我的影片还在挣扎，如果没有看到绝对割。所以我跟各位讲，真的体表，因为你常常看，你会做主张，因为你们意见多，西医对体表的看得到比较不敢。你看黑脚阿嬷一根指头黑掉，他要砍到他的膝盖就要费尽千辛万苦，用血管显影来看出，哦，你留不下来，我就是找证据来割你这个腿，对吧？但是你这个没有办法，他只能说啊，这个是免疫系统，免疫系统你割人家做什么？割了免疫系统也不会变好。他说你自己皮肤自己攻击自己，从西医的仪器这一点已经十足看出西医的观念了，他们是怀疑身体能够自我治愈，而且怀疑身体会作怪，他会捣蛋，了解吗？还会自己攻击自己，那身体就自然就变成怎么样，在对立耶。身体是在帮助我们修复的，怎么会搞成它会害我们的呢？会对立的呢？这西医告诉我，所以我们对我们的身体在产生恐惧，它会不会癌病变，要会不会怎么样，然后一直怀疑东怀疑西，自然就会做检查。这也是他们的理论一系列的，所以他不相信人体有治愈力的，他不相信，所以都一定说，哎，这个是怎么样怎么样，
所以这种理论哦，我听了很多。只要像这种异常，他常常说自我免疫系统攻击自己这种话。好，那还有一个鳄鱼皮，它也不痛不痒啊，要不要治疗？如果要治疗，也是咔咔咔，对不对？那你要吗？要不然吃药这个不可能好的。如果真的一定要这样，要割的话，你不如用原始点揉屁股看看，然后整天温敷，它有消也罢，没消也没关系，反正早就不影响，对不对？所以像这种，我是主张不要处理啊。那下面这个，我就决定一定还是要处理。好，我们来看肿瘤的。A tumor twice the size of the head. Starting at age 20, a tumor began to grow on the left side of his face. After about 40 years, the tumor is now twice as big as his head, 7.46 kilograms, 16.45 pounds. Hey, 这时候我就赞同西医哥了。有没有影响到生活？肿瘤虽然不会痛，也不会要命，但割了它反而轻松了，对不对？也好睡觉。我认为是要割，但是从这个案例我们又看出来，因为这个是长在非洲，不是长在澳洲，差一个字差很多。如果是长在这里哈，我看不要说这么大了，两公分就被割了。可能割了还要化疗，对吧？那它早就不见了，还可以长四十年，怎么可能？所以这个也确定，原来长肿瘤跟疾病是无关的，跟死亡也无关的。所以你如果了解啊，原来肿瘤是不会死的，你怎么会去做化疗呢？不可能的。所以肿瘤是不会死的，我几乎可以确定，因为它跟老无关，那跟死亡更无关了。它是不一样的，生老病死是完全不一样。好，那我们继续把最后一段也念完。In conclusion, abnormalities are merely natural phenomena of senescence and degeneration. They are neither the cause of diseases and illnesses manifested as symptoms or signs, nor the diseases and illnesses themselves. Medicine should resolve diseases and illnesses rather than senescence.If it takes abnormalities as the object of treatment in order to resolve symptoms and signs, or to normalize test results, it commits the fallacies of reversing the cause-effect relationship, and assumes that a single symptom or sign can have multiple causes, or an effect can generate other effects/effects, as well as treating senescence as diseases and illnesses, thus increasing the number of patients. Such treatment not only violates the law of nature, but also falls outside the scope of medicine. 简单讲，现有的西医有没有超出医学范畴了？绝对超出了，它超出太多了，所以现在病人也变得太多了。那这个是无解的答案，除非民众觉醒了，要不然不可能改变的。好，那我们论果这一章重不重要？我先问你，重要，重要。这一章非常重要，因为它告诉我们生老病死，死了你就不知道了。在死之前的所有变化不是老就病，你们分得出来了吗？分得出来的举手，我看一下。啊，哎，不错，大部分人都举手，但是还有人怎么样，一脸茫然，还在思维嘛。我已经放了很多案例了。好，那这个果我认为是最重要，你了解疾病哦，这个果老跟病只要分开了，那知道什么要治疗，什么不需要治疗，这是一个智慧。啊，什么要检查，什么不要检查，也就是人生在世哦，一生哦，不是什么事情都要知道，有些事情是一辈子都最好不要知道，比如什么，比如体内的东西，一辈子也不要知道。肚皮把你包装的那么好看，有一句话，你不要去看里面，也就它包装那么好看，就是隐含一句话，就是。天机不可泄露，谁了解里面谁就倒霉，我跟你讲真的。好，所以这一件事情，体内的东西一辈子也不要看到，那本来老天就不想让你知道的，
了解吗？体表我们是无可奈何才看到我们的苍老，那是没办法。那体内的它已经包装好，就不要看。但什么是要赶快知道的？原始点要赶快知道，要不然犯了错你就后悔莫及了。好，那这个单元就讲到这里。